一天少花500，我浑身难受。上2个月，我们聊过一个感动天地银行的故事。这个国家非常穷，国家里的人曾经一年只能赚个几十个亿的样子。由于这个国家曾经的钞票面额实在太大，导致它的中文互联网里一直被口口相传。您看着值钱不？值钱，要放到津巴布韦去，100个亿、1000个亿没点问题。更魔幻的是，一波未平，一波又起。继经历完吉尼斯世界纪录级别的通货膨胀，成为一个穷的只剩下钱的国家之后，津巴布韦又成为了一个不会咳嗽的国家。在津巴布韦首都哈拉雷的街道上，有时可以看到这样的场景：一群人手里拿着一个棕色药瓶，有说有笑，偶尔仰着头，张大嘴巴，把瓶子里紫红色的液体倒入口腔内，来一个大力出奇迹嘛，对不？津巴布韦里的这些有为青年手里喝的这种药是种叫 Bronclia 的止咳糖浆，俗称 Bronco， 在南非制造，主要通过贝特普里奇走私到津巴布韦。这种止咳糖浆的主要成分之一是可待因，是一种有上瘾风险的阿片类药物，有镇痛的作用。这种止咳糖浆如果过量服用，不但会上瘾，产生快感和幻觉，还会导致牙齿变黄、呕吐、头晕、嗜睡，并且这种止咳糖浆里含有酒精，所以只要喝多了就会既醉又迷。但对于津巴布韦的年轻人来说，这些都是小问题。相比其他毒品，喝止咳糖浆省下的成本只要$5，实在是太划算了。This one makes us feel better. Cheapest way to get high, $5. 在津巴布韦，许多年轻人睁开眼做的第一件事情就是喝止咳糖浆。有50%的年轻人经常会喝止咳糖浆，并且这些人还喝出了经验了。为了防止长期喝糖浆损坏牙齿，他们不会喝糖浆，而是直接往喉咙里倒吃糖浆。这么搞了一次后，120分钟，啪啪啪，他们就有感觉了。这个时候他们会处于但凡状态靠点谱，也不至于一点都不靠谱的状态。通俗一点的说法就是会变得有点傻。一般醒个4到6个小时之后，就需要再来一瓶。在美国的毒品圈里，其实也流行过喝止咳糖浆。美国玩的就比较花了，他们会在止咳糖浆里加各种料，做成 rapper 们最喜欢的毒品，叫做止水。而对于津巴布韦来说，他们当然没办法和美国腐朽的物欲条件比了，只能简单的做成毒品鸡尾酒喝一喝的样子。刚才我说过，在津巴布韦，一瓶含可待因的止咳糖浆要$5，相对其他毒品要便宜，但也就比其他毒品便宜点。在津巴布韦，$500就算大额资产了。$5的霍霍，足够让普通家庭更下一层楼。许多津巴布韦的年轻人宁可饿肚子，也要喝止咳糖浆，这也让以贩养喝成为了常态。而津巴布韦政府看情况不对，实际上几年前就对这种类型的止咳糖浆下了禁止令，结果也是非常有效啊！只要在黑市里价格突然开始飙升，然后要买的照样买，这种规模的禁止根本影响不了非法贸易。特别是来自南非的走私，津巴布韦经常能有这种又双又浊截获了一批止咳糖浆的新闻。由于太有赚头了，在津巴布韦甚至出现了这种假的止咳糖浆，这到底是好事呢，还是坏事呢？而由于阿片类药物上瘾后会出现焦虑、抑郁等精神类问题，如果想把瘾戒掉的话，除了进行康复治疗外，通常后需要进行心理治疗，所以治疗价格会有点小贵。关键在津巴布韦康复中心是私营的。2020年，津巴布韦首都哈雷的康复中心一周住院费是$550，而津巴布韦城市家庭平均月收入每个月只有$187。住不起钱，没办法治疗，继续吸毒，搞不好还会被当成罪犯。于是有些人会把自己锁起来，以防毒瘾犯了伤害到其他人。还有些人会贿赂警察，如果警察尾随自己，就塞几瓶止咳糖浆给警察，然后就当无事发生。Police are come after we, but we don't give a damn about them. If they come, we wanna give them 2 bags, they go back. 走上津巴布韦街头，你会发现人们脸上都是幸福的微笑。贫民窟那么大，犯罪率却很低。大量的人微笑着，大量的人平和着，而且咳嗽的人很少。反观变不下去了。那么问题来了，为什么津巴布韦会变成这样一个不会咳嗽的国家呢？其实整个非洲有很多国家都已经变成不会咳嗽的国家了。在肯尼亚、加纳、尼日利亚、津巴布韦和乍得都有止咳糖浆成瘾报告。在当地流行文化里，把止咳糖浆和各种乱七八糟的料一口闷，会被认为比较高端。当然，也有许多人会直接喝。在肯尼亚，他们就不再爱喝 Bronclia 的止咳糖浆，而是会选择一款叫 Benylin 的止咳糖浆。而在尼日利亚，仅北部2个州每天就要霍霍掉300万瓶止咳糖浆，平均每个居民一天要灌2瓶。大量尼日利亚民众出现精神疾病和器官衰竭，制药公司高管搞得跟毒枭似的，直接吹牛说：如果我现在手里有100万箱止咳糖浆，我只要花1周就可以在黑市里卖完。也许他可能并没有吹牛，
当然，尼日利亚也是有戒毒机构的，然而嗑药和贩毒的人实在太多，贩毒团伙为了保护生意会带各种武器，并且尼日利亚警力也不够。按尼日利亚官方估计，他们逮捕的人数甚至没有10%。一些药店会和这家公司的员工暗中合作，向黑帮出售止咳糖浆，而还有些药店为了防止瘾君子来抢药，直接会把药店改装成堡垒，并且非常惨的是，就这样，他们还碰到了一件足以载入历史的事件——新冠疫情。疫情期间，非洲这些地方止咳糖浆销量因为药物滥用引起的心理健康问题，直接嘣！津巴布韦最大医院之一穆加贝医院，2019年150个药物滥用案人员，然后隔了1年，2020年直接飙到了850个，哈，头疼。止咳糖浆在非洲被滥用的原因有很多，经济崩溃、失业潮，还有像是企业商业人员和政界人士厮混在一起导致规定没搞好。当然，止咳糖浆上瘾不单单只是非洲的问题，刚才我也说过，美国也出现过滥用止咳糖浆的事件，但是在贫困地区确实更容易出现这种情况。像津巴布韦经济最暴躁的时候，有90%的人失业，许多人就想着靠着毒品让自己躲进幻觉中，不用思考，没有压力。止咳糖浆里的可待因真的是万恶之源吗？是也不是。正常情况下，医学上的使用可以造福人类，镇痛、缓解咳嗽等等，但总是有人把副作用当作神赐，然后任由虚假快感控制了大脑。2018年，我国明令禁止18岁以下青少年儿童使用含可待因的感冒药。可惜在津巴布韦，情况似乎并不是这么简单。虽然政府也开始管控了，但可待因止咳糖浆的瓶子遍地都是，无所事事的年轻人耽于享乐，终日沉沦。Potion, my favorite potion. Sip, touch my lip till I'm comatose. Double up my cup, discover my lust. You got my attention, but I don't think love is enough. Daddy taught me stand tall, but I'd rather we lean. Tried this shit before I was 17. Turned my lifestyle into a dream. I know it made me think less about the shit that I seen. I know the shit that I seen, most people wouldn't believe it. And if I had the choice, I would.